你害死了我的孩子，你知道那个孩子对我来说有多重要吗？你知道我在他身上寄托了多少希望吗？你害死了我爸和小宝，这笔债你是早晚要还的，不是我害死他们的，都是你，都是因为你，是你害死他们的，都是你害死的我。什么？是个骗局？不用查了，这个消息一定是叶锦衣放出来的。董事会那边的人什么反应？好，有消息一定给我打电话。你们王总怎么样了？好，知道了。叶锦衣，你为什么跟狄经理见面？狄经理拿着我的钱跑了，韩彩衣也走了。我一开始就觉得奇怪，是不是你干的？是不是你干的？如果真是我呢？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卑鄙了？卑鄙！我告诉你，如果你再敢跟我对着干，我会超乎想象的把你碾碎。你敢威胁我？放开他！难道你不知道，她是我叔叔的未婚妻啊？于新江，你来这儿干什么？你没事干了吗？应该出去的是你，请。你俩有一腿吧？啊？说什么？你听不懂吗？你再给我说一遍。青江，你出去，这跟你没关系。于金不知道你们的事儿吧？我警告你，别再胡说八道。你想干什么？想打我呀？那是你的强项。上次你刚打完我，打呀，打呀！我没你那么粗鲁。出去！叶静怡，你真有本事。包括我在内，你玩弄了3个男人。咱们走着瞧。老公，我听说和诗雅集团合作不太顺利，出什么事了？我中了叶锦衣的圈套，我太大意了。叶静怡，她有这么大的本事？怎么没有？别忘了，现在还有于金呢。于金，哼，她真把于金当成神了，以为全世界都是她的。现在说这种气话也没有用。现在最重要的是，怎么想办法去拆散他们俩。你没跟于金说叶静怡和于清江的事情？这个老狐狸早就知道了。他知道了。知道归知道，但是没有亲眼看到。如果亲眼看到的话，也许他会改变主意的。交给我吧，我会把于清江和叶静怡都约出来，让于金亲眼看一看。能行吗？这件事交给我更合适。老公，你就踏踏实实、安心做生意吧。相信我，我一定会让于金亲眼看一看叶静怡的真面目。请坐。谢谢你能来见我。
我今天来这儿的原因是……你母亲还好吗？我妈？这个不算多，希望能对你有帮助。密码是你的生日。太太，我听说了你的近况，拿去吧，一部分用来给你母亲治病，另一部分填补公司的亏空。我只是不希望你因为钱走上不归路。我和于董事长听说了你挪用公款的汇报，你放心，王静不会知道的。如果不是走投无路，像你这么好的人是不会做出这种事情来的。如果再需要钱，就告诉我，我会让你毫无后顾之忧。你想让我做什么？他就是蒋明宇，是王进的得力助手，很有能力啊。叶锦衣是想借我们的力量，先斩掉王进的左右手。是啊，叶总可是比我想象的要细心和严谨多了。这正是他的过人之处。进来。把牛奶喝了吧。谢谢。锦衣，你最近是不是没有去看你妈妈呀？哦，这段时间实在是太忙了。有空要经常去看看她，别让她觉得我把你给夺走了。我知道了。对了，昨天王静到我办公室里来闹，幸好清江过来把他撵走了。你怎么能让这样的事情发生呢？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这件事不能怪尹秘书，以后我会多加小心的。再发生这样的事情，我就拿你试问。好的，于总您放心。王董，您找我。那个卖场怎么样？有人想买吗？我已经跟几家谈过了，但是报价都很低。他们是知道我们遇上了困难。这个叶静怡心太毒。现在银行也催我们还贷款了，我们该怎么办？把新公司的卖场那块地卖掉吧。王董，那可是您最重要的项目。忘了吧，新公司建不了了。明宇，把卡奇品牌资料给我拿过来。卡奇？你是说因为董事们反对而没有进口的那个卡奇？对。告诉企划团队，我要重启计划，但这件事儿要瞒着公司，我们自己做。明白了。我已经没有钱了，为了付违约金，我把钱都给花光了。没事儿，倩倩，你别着急，有我呢。钱的事儿我会处理的。你现在什么都别想了，你还怀着孕呢。哦。这个死女人。张桂生，上来。去啊！哎。什么？你让我监视叶静怡？哎呦，她跟以前不一样了，她现在有那个余金给她撑腰呢。我稍有闪失，我就死定了。所以我才让你倍加小心的。我只是让你去监视他，然后报告给我听，又没让你干什么。涉及泄露的事情已经过去了，证据我已经处理完了。哎呦，你早告诉我一声啊！我为这事儿我都不敢出门。你现在不是知道了吗？那你做还是不做？倩倩，你看你这话说的，
再怎么说咱也是一家人。但是你说我现在这状况，我动不了啊。我看看能不能把你和我妈住的那个房子找回来吧。房子归房子，关键是我这你看。好了好了，钱我明天给你，回去吧，别搞砸了。哎，倩倩跟你说什么了？没说什么。哎呦，你快告诉我他说什么了？他没说什么，我跟你说什么呀？哎，你。倩倩，哎，倩倩呀，你刚才跟我们家老赵说什么呢？没什么，没事呢，干嘛鬼鬼祟祟的呀？你这吃什么？你怎么吃这个呢？没事，没事。哎，倩倩啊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快跟妈说啊！我流产了。啊！王静就是因为这个孩子才不跟我提离婚的，我婆婆也等着这个孩子出世呢。现在孩子没了，我该怎么办呢？哎呦，倩倩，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，没有过不去的坎儿。让妈想想，让妈想想啊。我只想当个好妈妈，我真的想一心一意养好我的孩子。可是为什么事情都发生在我身上？妈知道，倩倩，你别难过了，你难过，妈也难过。哎，这事儿啊，千万不敢让你婆婆和王静知道，知道吗？我知道。我有一个办法。你现在最关键的是要养好身子，趁你们发现之前呢，赶紧再怀上一个。你怎么了？没事。你又喝酒了？为谁喝得醉成这样？装什么糊涂啊？喂，你喝多了，怎么了？又不是第一回了。我来扶你进屋吧。不用你扶。给你倒杯水吗？扶着点吧。哎呦。我来帮你吧。静怡，别去找我叔叔，真正爱你的人是我。我求你了，别再离开我了，别走，我求你，别走。如果你再这么糊里不化，我会把你的罪恶砸到你2个女儿的身上。你为什么要握着她的手？她的手是你握的吗？你难道不知道她是我爱的人吗？他对你来说就是个玩具，可对我来说，他就是我整个生命。我从来没有这么爱过一个女人，你把她还给我吧。
公，钥匙。谢谢。老公，你这2天怎么了？总是心神不宁的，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我把柚子卖场那块地给卖了。别担心，等我赚钱了，就把这块地给买回来。你呀，照顾好肚子里的孩子就行了。我知道了。啊，对了，客厅里那个衣服你看见了吗？看见了，是要送人的吗？我去给你拿。啊，是送给你的。送给我的。谢谢老公。乖了，我上班去了。慢点开啊。好。不在家里好好待着，跑到这里来干什么？我干什么用你管吗？我只是觉得你这身打扮，哪像个孕妇？又是紧身衣，又是高跟鞋的，难道你就不担心肚子里的胎儿吗？我喜欢穿，跟你没关系。这可是我老公送给我的卡其服装品牌。我知道王静打算用新公司的名义进口卡其服装，因为他已经穷途末路了。你说什么？不过你不用担心，于董事长打算再给他一次机会。不好意思，我很忙，先走了。喂，明宇。叶总，王静已经进了仓库了。王静去仓库了？是，但我进不去。不过他应该是去见什么人了。明宇，你能带我去仓库看一下吗？对，就现在。行。好。就是在那边吗？是。你先回去吧，我自己进去就行。还是陪着你吧，万一……没关系，王静发现我不过是跟我吵一架，但发现你不行。那行，你小心点。好。稍等，王总，您看看，做工真是太完美了。我可是不止一次的跟您说过，从材料到设计，都跟原版是一样的。等卡其发布之后，我需要大量的产品，所以做工一定要做好。这个您放心，只要钱到位，我保证给您出跟原单一模一样的货。谁？出来！王总，这儿怎么可能有人呢？您多虑了。走，我办公室还有点好茶，我请你喝杯茶。走吧。哎呀，走吧，王总。不对，
刚才肯定有人在，我得回去看看。哎呀，王董，王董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这个重要吗？上次再说。哎呦，倩倩呀，你怎么下来了呀？赶紧快上床躺着去，快走！倩倩呐，你怎么还这样走来走去的？让他们发现你流产了怎么办呢？你小点声，别让我婆婆听见呢。呀，搞得我都紧张死了，真受不了！你说话能不能小一点声啊？哎呀，你真得小心。燕儿啦啊，我说改天你替我买点东西给你婆婆带回去啊，她一个人挺不容易的。妈。你还知道我有婆婆呢，你都不知道我婆婆对我多好。我总觉得我胖了，可是她每次都跟我说，你看啊，燕儿，你看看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哟，这不是让人怀孕的药吗？姚倩倩的。怀孕的药，姚倩倩的。哎呀，老赵啊，你回来了。瑶，你一直等我呢。对呀，我一直等你呢。姚倩倩呢？把她给我叫下来。哎呀，亲家母，她害喜害得厉害，有什么事儿啊？你跟我说。别瞎说了，把她叫下来。我问你，这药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？不识字了？我问你，怀了孕的女人还会吃这个帮助怀孕的药吗？啊？我问你，她是不是没有怀上孕？哎呀，亲家母，你看这个，这让我怎么说呢？其实吧，算了，我丢人呐，就丢在家里。这个药啊，是我的。你的？你的？是啊，我也想要个孩子，所以我就让倩倩给我开了这个药。我想给老赵生个孩子，开始我们俩人生的新的篇章。你觉得这可行吗？你都是抱孙子的人了，你怎么还想自己怀孩子啊？哎呦，亲家母，这有什么好惊讶的？你呢是到了抱孙子的年龄，可我呢就完全不同了。再说了，我们家老赵还年轻，也想有个自己的孩子，所以啊，我就要给他一个惊喜。老赵，你惊喜吗？呀，你太惊喜了。把孩子当玩具呢？不是，我觉得吧，老赵有了孩子，就能跟我安安稳稳的过日子了。所以呢，我就让倩倩给我开了这个药。倩倩也不好意思，不想让你和王静知道。可是现在，看来是纸包不住火了。真是，亲家母儿，我平常就觉得你怪里怪气的，可没想到你会这么的怪里怪气。看来我是再长一对鼻孔，我都会喘不过气儿来。燕儿了，这什么世道？什么世道啊？搞不懂，搞不懂，搞不懂。少见多怪嘛。没事吧他？走，回屋去。你要找别人跟踪叶静怡？你就放心吧，他们的嘴跟我一样的严。倩倩，那个我跟你妈，我们想搬出去住。你说有那老地主婆婆在，我们实在是住不下去了，每天都跟做噩梦似的。放心吧，我明天就开始给你们看房子。哎，把这个盛到盘子里。好。静怡啊，我听老班长说，今天是你们俩一块儿去买的菜。是，
白天开始长了，我就想着给你炖点乌鸡汤喝。好，这就对了。老班长，你快没饭吃了啊！是啊，太太的手艺真的很棒。美美呢，我就不太知道了。所以呀，我从今天开始要跟着静怡姐好好的学做菜呢。哎，你不光是要学做菜，该学的东西还很多。清江可是很挑剔的。我知道了，于伯伯。清江哥哥，你回来啦？肚子饿了吧？你怎么每天都在这儿啊？是我让他来的。我看你们俩怎么都像天生的一对儿。洗手吃饭吧。哎，好，大家一块坐。我今天感觉好像是2对恋人在一起约会啊，而且还是老少各一对。您觉得呢，二婶儿？说的真好。于伯伯，这是二婶儿特意为您熬的乌鸡汤。你是不是特别羡慕于伯伯呀？肯定的啊，我以后也会为了清江哥哥做一个好妻子的。别乱说。哎，对了，班长，大闸蟹怎么样了？大闸蟹来喽！我来吧。哎，太太，你没事吧？我看看。没事。快去用凉水冲一下，给你拿药箱。快去冲！来，快点，太太。哎呀。王总，我们出大麻烦了。什么事啊？您先看看这个吧。做工真是太完美了，我可是不止一次的跟您说过，从材料到设计，都跟原版是一样的。现在不光各大电视台和网站的主页上有这个视频，连我们公司的主页上也有。大量的产品，所以做工。这是谁干的？我不知道。你比我想象的要淡定，我以为你会闹得沸沸扬扬的。啊，我是来看笑话的。叶静怡，这段视频是你搞的鬼吧？那天在仓库里的人是你。都这样了，你还这么沉稳，你有什么伟大的应对计划呢？这个不能告诉你。王董，说。电台来电话了，说要和您通话。知道了。接吧，王静。难道你不想上电视吗？我没直接报警，你就应该谢天谢地了，还不赶紧逃跑？我想接下来你会很忙，我就不打扰了，拜拜。明宇，哎，你出去一下，我要静一静。好。叶总，您认为卡奇方面会控告佳美集团华景分公司吗？视频已经在网上传开了，卡奇方面为了保护自己的品牌，一定不会轻饶了王静的。至于公司方面，我已经跟于董事长通过电话了，目前王静的股份仍然是最多的，所以我们还没有办法掰倒他。那叶总，有什么别的好的办法吗？其实要对付他也不难，你想，他要付给卡奇的钱，加上罚款，如果再加上保释金的话，从正规渠道他根本就筹不起这么多的钱。所以，帮我问一下拆借公司，从中选一家最适合他的。明白。王董。王静是吧？我是王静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公安局的，有人举报你制造假冒伪劣产品，请跟我们到警局协助调查。我知道了。
老公，我和爸爸，我们一起去吃饭去。妞妞，等爸爸回来了，再陪你去吃饭。听妈妈的话，乖。照顾好妞妞，我很快就回来了。老公。离开这生还有好几个月呢。怎么了？爸爸被抓起来了！你说什么？倩倩，怎么回事啊？到底怎么回事？你那儿有钱吗？怎么了？对呀，到底为什么呀？这是为什么呀？别问为什么了，有没有钱呀？王静要是不被保释出来的话，他就要坐牢了。哎呦，这是为什么呀？你说什么事？这是你又干了什么？是不是干了什么？你快点就是这个，还能妈呀！别走了！要是不把王静救出来，他就真的要坐牢了。啊！我的天哪！我的儿子他怎么会坐牢？妞妞啊，你的爸爸呀，妞妞啊，王静怎么了？他做错了什么？唉，气死我了！这个女人怎么这么狠心呢？啊！不管怎么说，王静也曾经是她的丈夫。妈，您才看清他是什么人呢，还老拿他来跟我比。就是，你行了吧你？事情发生到今天这个样子，你没起什么好作用。好了，妈，咱们现在最重要的应该是筹钱，保释王静出来。天哪，我可怎么办呢？我可怎么办呢？天哪，我可怎么办呢？我可怎么啊！哎呀，倩倩，你怎么了？哎呀，妈，你是不是肚子疼啊？肚子疼？对呀，是不是要流产呢？产？对呀，倩倩，老赵，老赵，快来呀！快送倩倩上医院去，她要流产了。倩倩，慢点，倩倩，快点！哎呀，陈华，你不要着急了，有我们在呢，你在家等着啊！小心点，小心点啊！哎，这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老天爷，我的老天爷呀！我该怎么办呢？能跟你一起庆功，我很高兴。现在庆功还为时过早，不过王进必须交齐赔偿金，才能把自己弄出来。我说过，这只是个开始，不让他落入低谷，体会到我的痛苦，我绝对不会罢休。我会助你一臂之力，折断他的双翼的。这是我的一份礼物，或许能帮上你。是什么？自己看吧。这段时间你照顾我太辛苦了，也算是我的一份心意吧。这不是王静卖场的那块地吗？是的。我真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才好，要不是你，我不会有今天。跟我就别客气了。还有，你的腿已经好得差不多了，如果按照医生说的，按时锻炼身体，应该没有问题了。我想，我也该搬回家住了。这么快就想搬回去啊？你知道，我父亲去世没多久，我母亲需要我陪她。是啊，也好。那这样，在你走之前，咱们把婚期定下来。我觉得我们应该再多相处一段时间，你说呢？这样吧，我再多陪你几天。好吧，或许是我太着急了。
成天这样喝酒，身体会垮掉的。快回房间吧，我给你倒杯蜂蜜水。坐下。阿姨来找过我，她说你已经做好准备嫁给我叔叔了。你知道你嫁给他意味着什么吗？他会毁了你。我知道你是为了复仇。我叔叔远远没有王进那么好对付。我不知道我妈跟你说了什么，但我的事你不要管。我管定了。谁让你是我这辈子最爱的女人呢？我不可能眼睁睁地看着他把你毁了。从一开始，我就把生死置之度外，所以不管你怎么阻止我，我都不会放弃。你的意思是你铁了心非要嫁给他？我说什么都已经没有用了，是吗？对，我跟你叔叔订婚的时候就已经下定决心，所以以后你不要管我的事。早。喂。审讯。我知道他不会被审判，但是要摆平这个官司，他肯定要花一大笔钱。他的家人现在怎么样了？什么？姚倩倩进医院了？你帮我查一下，她在怀孕期间都去医院开过什么样的药？慢点啊，来。倩倩呀，你怎么想到演那出戏呀？真是太及时了！用一反应。小点声。别开玩笑，就算是我真怀孕了，王静那个样子，我也会流产的。哎呀，不管怎么说，这一切都过去了，对不对呀？来来来，哎呦，倩倩，哎呀，快，慢点啊！倩倩母，嫂子怎么样啊？倩倩，医生怎么说？亲家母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。你说吧。孩子没了。啊？这，哎妈，亲家，大夫说了，他要像生完孩子一样好好休息才行。你们，啊，妈，那我们先走吧，让他休息。天哪！妈，妈你当心，我不担心啊，我的孙子。我的孙子！哎呦，紧张死我了！喂，姚倩倩一直在开安眠药，你确定吗？好，我知道了。你就好好躺着，什么都别干，别让他们起疑心了。妈，我哪躺得住啊？王静还没放出来呢，他要是知道我流产的事情，那可怎么办？他能怎么办啊？那这流产又不是你的错，那是叶静怡的错，他能怪你吗？哎呀，总之这件事啊，千万不能让他们知道，这要是知道，就全完蛋了。不行，咱得想个办法。没事儿。哎，我怎么听说王静给放出来了？真的？叶静怡，这是你给王静的吗？难道这不是个事实吗？你太可悲了！你自己生不出孩子，你就嫉妒别人有子有女，然后你趁虚而入，破坏别人的家庭。想知道我为什么这么做吗？你不是曾经问过我吗？怎么可能几句话就害死我爸？我也很想知道，是不是真的几句话就能害死一个人？所以，我就拿你来做了实验。你什么意思？那天王静很生气的来找我说了你的事，
说实话，我真的很心疼你。那么宝贝的孩子，怎么能说没就没了呢？哦，对了，我听说你婆婆因为这孩子，可是激动的不行。叶星怡，真是太遗憾了。不过没有关系，孩子还是可以再有的。哎呀，这个时候我也只能说这样的话来安慰你。你闭嘴！你害死了我的孩子，你知道那个孩子对我来说有多重要吗？你知道我在他身上寄托了多少希望吗？你害死了我爸和小宝，这笔债你是早晚要还的，不是我，不是我害死他们的，都是你，都是因为你，是你害死他们的，都是你，你害死的错，都是你的错。想杀死我是吗？那就来吧，我不是说过吗？你们认识的那个叶静怡，早就被你和王锦杀死了，你去死好了！我要杀了你！哟，太太回来了，正好，我还给您留着饭菜呢。哦，我不想吃了，先回房间了。太太，您不舒服啊？没什么。啊，对了，董事长让您到他书房去一下。好的。进来。叶总，于总，要没什么事，我先走了。好的。找我有什么事？第一，我找你来没别的事儿，就是想跟你商量结婚的事情，把日子定下来。我还没来得及跟我妈商量。啊，没关系，只是不要让我等的时间太长。知道了，我不太舒服，先回房间休息了。妈，是我。他又提了结婚的事啊，那我们怎么办呀？好吧。你怎么了？帮我倒杯水吧。嗯。你是不是不舒服啊？可能有点发烧。发烧了？那吃药没有啊？没事儿，喝点水睡一觉就好了。那怎么能行呢？我叔叔知道吗？都这么烫了，还撑着。
叔叔，叶欣她病了，发烧了。发烧了，那就让他多睡会儿。你也早点休息吧。喂，是我。你帮我找一幅古画。你没明白我的意思，我是要那种能以假乱真的。好，谢谢。哎哥，你干嘛去？买药去。谁病了？叶静怡病了，你爸也不管。哥，他都已经选了爸了，你就别添乱了。那不行，他不管我管。哎。这是什么地方？金爷，我知道你想办一个低调的婚礼，但是以我的身份，我还是想办得好一点，所以我找了一家最好的婚庆公司来为我们策划，希望你能理解。进去看看吧。欢迎光临，于总你好。你好，非常感谢你将你的婚礼交由我们来策划。你们林总是我的好朋友，所以我的婚礼交给你们策划，我才会放心。谢谢于总肯定，我一定会让你满意的。请坐。走吧。非常高兴见到你，太太。你好。你好。是这样，我的太太是一个低调的人，她不喜欢过多的礼节，所以婚礼我有一个要求，请讲。不要搞得太复杂。其实很多社会名流的新娘都是这样的。像您的太太这么优雅，我相信没有问题的。要不我们先看婚纱吧？要选婚纱？是的，因为我们是根据婚纱来设计礼堂背景的，以新娘和婚纱的风格为主，婚礼的花饰、主色调，甚至音乐，这些都是可以改变的。我想先听听你的建议吧。那我先为二位选择一下，失陪了。您说过会给我时间的，现在就结婚是不是太早了？金怡，咱们订婚不就是为了结婚吗？况且从订婚到现在已经很久了，至少我是这么认为的。你是因为工作太忙，没有心思来想这些事儿，所以我就把日子定下来了。是。我刚刚开始接手新的工作，还有很多事情需要做。掰倒王静，真的有很多事情需要做。你今天来，只管试一套合适的婚纱就可以了。婚礼的事情，你不用操心。亲家，来坐。亲家，我今天让你来，就是想让你帮我看看。静怡穿哪身婚服更好看？你们带太太再去多试几套服装。好的，于总。好的，太太这边请。亲家，虽然我是新郎。但我们毕竟是2代人，我是想听听你们年轻人的意见。
好残忍呐！我真的不是想伤害你，我是想让你面对现实，希望你不要老是在他身边徘徊，这样他心会不安的。没错。但是你知不知道，你这是在毁他？你不可能给他幸福的。我并不想毁他，我想让他振作起来。况且，在事情没有结果之前，你也不要妄下结论。不过要记住，从今天起，他就是你的真正的婶子。因为在这个世界上，只有我能帮助他实现他的愿望。你把你当上帝了吧？喂，我亲家。这样，你帮我打印一份咱们华锦公司的股东名单，还有他们各自持股的情况。还有就是你帮我调查一下当年叶氏集团他们的股东名单。好，拜拜。喂，李律师，这样，你尽快帮我卖掉美国的那个商场。好。我要变现。拜拜。锦衣，你看起来好像不太开心，为什么？难道你不讨厌别人不顾及你的想法，对你独断专行吗？我怎么不顾及你的感受了？我不会假装不知道你为什么生气，又为什么让于清江去。你这样做，让我感觉你很不尊重我。我没有必要这样受你的折磨。我没有不尊重你，我让清江来，就是想让他认清事实，不要总是沉浸在自己的幻想中，在亲情和爱情中纠缠不清。你想想，如果到现在他还继续纠缠你，你会好过吗？你不累吗？当然，如果你认为我做错了，我可以向你道歉。好吧，那是我误会你了。不过我希望以后有什么事情，你能跟我商量一下。好的，我一定。只是婚礼我已经决定在1个月以后的今天举行，希望你尽早的通知你的家人。难道结婚的时间不是2家一起定的吗？抛开别的不说，他这样对你也实在太那啥了吧？1个月够了，我会在1个月之内从王静的手中夺回爸的公司。文彤，你现在的任务就是照顾好妈，其他的不用你操心。静怡，你就不能拒绝他吗？从开始我就做好了面对这个结果的准备。妈，不要担心。这是什么？据说这几个月，叶静怡一直在找一张明朝五岳散人画的载竹图。为什么？于董不是于金特别喜欢五岳散人的真迹，而且他马上要和叶静怡大婚，他希望用这幅载竹图作为他们的新婚纪念礼物，不论多少他都要收。明宇，好机会。现在我们银行的紧急贷款已经还清了，那么剩下的钱用什么办法赚一笔，这是个问题。那样的话，我们拆借公司的贷款也可以还清了。不是，王总，我没明白您的意思。还不明白？不管用什么办法，都把这幅画给搞到，然后用高价卖给于金。张老师，这次就多谢您帮忙了。哪里，你太客气了。
我接下电话。喂，明宇，王静上钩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。哎呦，这真是一个既熟悉又陌生的地方啊！行了行了，别感慨了。要不是倩倩把这房子给咱们租回来呀，咱还不知道住哪儿呢。不是你这话说的，我就不爱听了。那咱帮了倩倩多少忙啊？她再给咱多少钱啊？还有，王进赶咱出来的时候，他一句话他都没说。这就是你骗我钱的结果。我那怎么是骗你钱了？我那不是投资，不是，然后那个失败了吗？赌博叫投资啊？啊，我这……哎呦，你看，你这要打我吧，还真有点饿了。咱吃点什么呀？有什么吃啊？吃什么呀？这包里方便面自个儿泡去。我不吃。哎，我这还练呢，我肌肉都没了。爱吃不吃。咱吃点好的呗。拿钱。哎，我倒有一好主意。靠谱。倩倩，你们来干什么？我怕王静看见吗？你怎么又喝酒了？这喝酒了，这酒精中毒。哎呀，别喝了，说好了吃完就走的，赶紧吧。你们干什么？全是人。你们两个跑到这儿来干什么？啊？王静不是把你们都赶走了吗？你又恢复正常了。你怎么又喝酒了？就因为你喝酒，才把我的孙子给喝没了。你还笑？就是你喝酒，我就中风了。你还喝？你真坏！你是谁呀？你跑到我们家来干什么？我还没吃呢，我要吃，我要吃，啊，我要吃。这快！那咱们现在就开始吧。这幅画呢，大家已经看到了，而且也有了一定的了解。我呢就不再多做解释。咱们现在竞标就开始，起价是100万。等一下，我补充一下，今天我们采取这个拍卖的形式，而不是真正意义上的拍卖。我只不过想卖个高价，有不愿意的可以退出。好，那起价100万，现在咱们开始。150万。好，150万。200万。 200万。250万。好，那边250万。 300万。 300万。 400万。
400万，还有高400万吗？400万一次，400万2次，450万，450万一次，450万2次，500万。不好意思，我迟到了。好，这位女士500万。这么巧，你也喜欢这幅画？你什么时候也懂艺术了？你不是只喜欢钱吗？我听说你非常喜欢这幅画，所以我想买下来，当做礼物送给你。550万。你以前怎么不对我这么好？既然这么诚恳，那我再帮你一把，以弥补你之前对我犯下的错误。600万。不管怎么样，毕竟我们生活了6年，之前是我不对。金怡，给我一次机会好吗？610万。610万。看来你真的很有诚意，不过这个价钱配不上你。650万。650万。你真的想让我破产呐？不过没关系。660万。这位先生660万。你的公司经营的好像不是很好，你哪来那么多钱？是小金库吗？姚倩，你知道了不会生气吗？700万。700万。我可以为了你，把整个公司给于金。至于倩倩，她不会知道的。710万。710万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我更不能让你把这幅画拿走。我担心，我忍不住会告诉倩倩，影响你俩之间的感情。还是我拿走吧。800万。800万，这位女士800万。810万。810万。还有比810万更高的吗？810万一次，810万2次，810万3次，成交。这幅画归这位先生。谢谢你，那我就把画拿走了。啊，金怡，这幅画呢，是你结婚的时候我送给你的礼物，先借我看几天好吗？那好吧，不过还是要谢谢你。